大夫，来了一个昏迷药。把你嘴里东西咽下去再说。快吧，反正你这饭是吃不成了。为什么总赶上饭点就有病人来？我今天要出院，你听见没有？你都没好利索呢，你着什么急啊？什么叫利索啊？我这不就在这儿坐着吗？我已经没有危险了。我在家坐着也是坐着，我在这儿坐着也是坐着，有什么区别吗？那区别大了，你能站起来吗？你都站不起来，那吃喝回去谁管你啊？谁给你换药啊？好歹我也是个大夫，你说我姐姐的病都没治利索就让她走了，我说得过去吗？你就好好的在这给我待着，不好彻底就不让走。说走就走。你把衣服给我换上。那你要这么说，我还不走了。你拿这当宾馆住，挺好的。你又干嘛去啊？上厕所行不？田大夫有病人，你去吧，这有我呢。姐，走。周林凤，周林凤，心率、血压正常，呼吸浅慢。这么大酒味儿，是不是酒精中毒啊？光靠闻就能看病了，那是神医。西医讲究的是望望楚叩听，望楚叩听。光望出叩听就行了。他可能是个肝病患者，给他做过腹部 B 超，查电解质、肝肾功。有家属吗？哦，他是在公交车上昏倒的，就他一个人。120在他身上发现这身份证和这电话号码。新凯湖？新凯湖在哪儿啊？东北，北大荒。这儿加个床吧。这也不是宿舍，你看都成什么样了，在家就得住上下铺了。哪个床的病人最轻啊？啊？16床。那个建筑工人被钢管砸断了3根肋骨，合并肺挫伤，必须得留观。再加一个床，就这么定了啊。丰收。肝脏多发张力性病变，怀疑是肝癌。我怀疑是肝硬化癌变引起的肝性脑病，也叫肝昏迷。吸氧，点滴支链氨基酸，给予降血氨药物，观察电解质、酸碱平衡情况。支链氨基酸。佩森，这个病人需要下病危通知，给病人家属打个电话。放完了。哎，你偷什么呢？哎，干嘛去？哎呀，我肚子疼。哎，我都跟你说过多少回了，你换个新花招行不行？不是，我这是真的肚子疼。哎，请问哪个医生管这病？来，怎么了？慢慢说，别着急啊。你也别急，病人正在后面下车呢。啊？怎么了？这是？昏迷了。叫冉大夫。谷氨酸钠60毫升，加到10%的葡萄糖500毫升当中静滴。病人血压还是低，再开放一个静脉通道，给多巴胺100毫克，加到5%的葡萄糖250毫升当中，每分钟10滴静滴。谷氨酸钠60毫升，多巴胺100毫克。你怎么了？还是你去打吧。我刚问他是谁，这哥们就把电话给挂了，再打他就关机。有你这么给人打电话的吗？上来先问人家是谁，让你干点什么都干不好。
我去打。我打什么打？人都关机了，我给谁打？他能一辈子不开机？这是你爸爸是吗？哦，对，爸爸怎么了？他突然一下就昏迷了，怎么昏迷的？就那么突然一下。爸爸以前得过什么病啊？他以前受过伤，对青霉素过敏。快推进去。好，小朋友，你不要进去啊。你就在外面等着，千万不要乱跑啊。哦，我知道了。喂，喂，哎，您认识周林凤吗？周林凤，喂，喂，他怎么了？啊，我这是金华医科大学附属医院急诊部，他在这急救呢，你能来一下吗？我姓苏。呼吸微弱，血压80/40，心率120。再开一条静脉通道，20毫克多巴胺入到5%的葡萄糖，250毫升液中静滴。20毫克多巴胺静滴。怎么了？昏迷。瞳孔针尖样缩小，怎么昏迷的？突然昏迷的。这儿子说是突然昏迷的。小朋友，那里边是你爸爸吗？嗯，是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圆圆。圆圆，你爸爸是怎么昏迷的呀？就是那么突然一下就昏迷了。圆圆，你在这儿也帮不上什么忙，跟阿姨到办公室待一下啊。哦。这是我们的办公室。苏大夫。啊，她叫圆圆，你帮我照看她一下。圆圆，能不能把你妈叫来呀？她不管我爸了。为什么呀？离婚了。我爸我妈和我有血缘关系，可是呢，他们俩没有血缘关系，所以说啊，我妈可以不管我爸，可是我得管。那你能不能告诉阿姨，你爸他平时自己打针吗？啊，不打。哦，我先过去一下啊。我这肚子疼，什么？肚子疼？今天可别提这仨字儿，我今天真的肚子疼。电话打通了。苏大夫，有个叫刘大伟的家属过来了，说是想看看周林凤。嘿，为什么我打他就不接？这分明是性别歧视。苏大夫，可以让刘大伟进来了吗？大夫，别，我真的不想见他。好，你别激动，你冷静点。我会替你转告他的，但是你千万别激动啊。大夫，
是刘大伟？啊，对，是我。林峰他怎么样了？周林峰让我转告你，他不想见你。大伟，大伟，真龙，接到你的电话，我就赶过来了。林峰他呢？我也是刚刚到。你也是周林峰的亲属啊？哦，是，我是李泽龙。大夫，李哲龙我也不见，叫他们都走吧，我不见。这不可能，两个都是陈世美吧？哎，傅大夫，你儿子肚子还疼吗？我去看看。苏大夫，老师让家长在成绩单上签字，麻烦你签一下。我按照你的要求照顾圆圆去了，咱俩应该平等互助。虽然签字比照顾圆圆容易，我就吃点亏，让你占这个便宜算了。顺便告诉你，有2门不及格。这个啊，那个呢是急诊部的手术室，这个是 ESU， 也叫重症监护室。怎么样？哎，陆彤，你怎么来了？别到处乱跑啊！这个护士叫谢灵山，她刚给别人打完针。呵，你连她都认识？那当然。哎，你会打针吗？不会。切，我会。哼，你会？不可能！你刚才还说你没见过什么打针的。医生，您能不能告诉我们，林峰他到底怎么样了？你们俩是他的亲属吗？啊，是啊。可是周林峰说他并不想见你们俩。大夫，我们真是他的亲属啊！真的。这是周林峰的病危通知。如果是亲属的话，请在这上面签字。你们俩谁签啊？我签。想好了再说。签了这个字，意味着要对周林峰负责，要付他全部的住院费用。他现在是肝癌晚期，已经出现了肝性脑病。可千万别告诉别人啊！这可是我跟我爸之间的秘密。会打针算什么秘密？我也不知道，反正我爸说，死也不能告诉别人。他说告诉别人，会把他害死。哎，那既然你会打针，干嘛还把你爸送到医院来？就是因为我给他打了一针，才这样的。我爸，他以前受过重伤，老疼。可是呢，他那么一打针就不疼了，平常都是他自己打。可是这回啊，他连针管都拿不动了，这是我帮他打的。你猜怎么着？那么一打，他就晕过去了。哎，我说你去拉肚子，
你等着我啊，一会儿我再看你爸去。怎么还来？苏大夫，住院部那边说床已经满了，让我们转留观室。留观室也满了，听说都已经加床了。上午田丰菊说他想出院，就是田大夫不让，要不然不行，田丰菊那是怕花钱才要出院的。那怎么办呀？跟田大夫商量商量呗。实在不行，那你就去跟他说说呗。咋地？他这单子上写了2个人的名字，都说是她丈夫，不会是重婚罪吧？想知道吗？想。俩人都在外边呢，自己问去。从那扇窗户能看见产科医室。哦，你爸是在产科医室？对。看见了吗？那不是这北窗是朝线的，我看不清楚我爸的脸。这样吧，我喊你上去。这不好啊！没事，我这人啊特别爱助人为乐，而且我也不白看你，要不然这周的周记我都没写了。成。我说你是不是属猪的呀？啊，看见了吗？看见了，爸。哎，你爸对你好吗？马马虎虎，不算。不好你还气成这样啊？我爸和我吵架的时候，我觉得他对我不好。可是我刚才突然觉得，我爸好不好也是我爸，一辈子毕竟只有这么一个爸，所以啊，我一想起来就特别的害怕。这是我从小到大最害怕的一次了。哎，你爸对你好吗？挺好。我爸对我特别好，他从来都不跟我发脾气，什么事都让我自己拿主意。他就像我的朋友，也像我最铁的哥们儿。你爸真好，可我就是见不着他。啊！等会儿我。田大夫，你姐要出院。哦，我知道了，现在可不行。其实出院也挺好的，我跟谢灵山没事就去照顾她了。再说了，这个既不耽误治疗，还能省钱。啊，谢谢啊，我姐的事儿吧，我自己能行。关键是没有床位了。你干嘛跟我说这个呀？我是医生，可我也是病人家属啊。你这么好心，你怎么不跟别的病人家属说这事儿去啊？你让他们去省这钱得了。从早上开始就跟我说这事儿啊！我姐住了一个16号病床，这医院的留观室不够用了，是这样的吗？丁股长，我跟你说啊，这钱我1分都不会少的，别打我姐主意。没人打你姐主意啊！你这种进监，不是这是抢钥匙，不让进家属，这是抢钥匙。你在这儿等着我。呼吸心跳停了，血压为0。大动脉还是没有波动，时间是，不对，它这个瞳孔啊还是很小，没有散大，很奇怪。他的脚上有溃疡，接着抢救吧。
圆圆，现在只有一种办法能救你爸爸，但是你必须要说实话，要不然他可就没命了。你爸爸他打过针吗？不打。他从来没在脚上打过针吗？没有。苏大夫，他刚才跟我说了，他爸爸经常给自己扎针。你出卖了我爸，你会害死我爸的。是吸毒过量，应该是。肾上腺素1毫克入壶，肾上腺素1毫克入壶，纳乐酮3支入壶，10支静碘。纳乐酮3支入壶，10支静碘。如果抢救过来，再加点东莨菪碱，以防戒断综合症。通知戒毒所做血毒检查吧。苏大夫，怎么了？周立峰要出院。你去忙吧，这儿有我呢。好。姐，收拾东西咱走吧，好吗？大夫，你就让我出院吧！你不能出院，真的，你不能出院！哎，求求你了！你现在是不可能出院的啊！我们还需要给你做一个加强 CT， 您的肝上长了个肿瘤，是良性的，但是不排除。大夫，别费事儿了。我知道我这是恶性的，来之前就检查出来了，我是肝癌晚期。算了，别治了。治了也没用，你不能这么想，你得有信心。我都肝昏迷2次了，本来想最后一次机会见他们的，现在我决定不见了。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怎么这2个人都说是你的家属？大夫，我都这样了。没什么不能说的。我们3个人是知青，在新凯湖，知道那地儿吗？在中苏边境。当时我们建设兵团，编子连只有我们3个人是老乡，相处得特别好。哎，你们怎么还在这儿啊？唉，他不想见就不见吧，这种事儿啊，只能随缘。护士，我们想求你一件事，行吗？你能不能够劝林峰在医院继续治疗？需要多少钱，我们来出。你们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林峰救过我们俩的命啊！我们3个人在一起，一直很单纯，很快乐。直到有一天，他们俩分别对我说出了一句同样的话。从此以后，我的快乐的日子就结束了。那你对他俩是喜欢还是不喜欢？不是喜不喜欢，而是不管我选择了谁，我的生活就不会像从前那么简单和快乐了。所以我开始疏远他们，直到69年的冬天。69年的冬天，我们3个人一起出船去捕鱼，忽然刮起了大风，转眼就封了湖。封湖，就是在几分钟里，湖面上就结了冰。新凯湖方圆500里，在这之前，不知有多少渔民被封在湖里冻死。我们3个人就拼命砸他冰，大伟被砸伤了腿，
我就留在船上守着他。林峰呢，带着船上仅有的1瓶酒精，他踏着薄冰就去找人去了。怕把我自己冻死，他就拼命地喝着酒精暖着身体。那天有零下20多度，他的肝就是那个时候喝坏的呀。他在冰上走了3个多小时，碰到了苏联的破冰船，把我们兄弟俩给救了。74年，我们3个人都办好了回城手续，但是我没和他们一起走，就在站台上看着他们俩离开。那一刻，我就决定了，我要一辈子留在新凯湖。从那以后，你们就一直再也没见过面？没有。听说他们都有家了，我不想影响他们的生活。大夫，他们来了，也了了我的心愿，就让我死在新凯湖吧。护士，你们一定要劝林峰留下来治病，不然的话，我们哥俩会难过一辈子的。我进去看看。张伟，嫂子，怎么样？钱取出来了吗？取出来了，我把咱们家的全部积蓄都拿来了。太好了。苏大夫，他的治疗费罗大伟的妻子送来的。大夫，他们越是这样，我越不能留在这儿。不过他们这样对我知足了。麻烦您告诉他们，让他们回去吧，我会安心的走的。你们还是回去吧。他已经下定决心了，你们应该尊重他的意愿。这对他来说，可能是最安心的结果了。给周林凤办出院手续吧。哦，田工局正收拾东西要走呢，你劝他留下。他现在可以回家休养了，能省不少钱呢。田丰收大夫上学全是靠他姐打工挣的钱，他现在工作了，有钱了。哦，所以他姐现在病了，对于他来讲正好是个机会。他再忙再累，也愿意自己亲自照顾姐姐，这对他来说是个报答。他愿意给他姐花钱。我说我怎么一劝他姐出院，他突然跟我嚷嚷呢。行了，我明白该怎么做了。哎，那个吸毒过量的人怎么样了？啊，活过来了，送医 ICU 了。杜子彤，成绩单的事儿怎么回事？看我怎么跟你算账！你怎么了？你受伤了你？你说这才多一会儿功夫，你怎么就跟人打架了？我爸什么时候来看我？他是不是根本就不在乎我？他为什么不回来？你还记得他上一次回来看我是哪一天吗？你不记得了，我记得，那是652天以前的事儿了。
车在动。这谁家的孩子？家属呢？这还看不出来吗？又是弃婴。哦，是个女孩吧？田大夫，这西医讲究的是望出口听，您不能光听啊。我还以为被遗弃的都是女孩呢。陈大夫，啊，来了个外伤。啊。你们都先出去吧，把它交给我。听听啊，这孩子有点不对，你看着点啊。裴森走。这个问题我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？你爸他不是不来看你，是因为他工作太忙，而且他的工作很危险。那他为什么不回来工作？那3年以前就答应了，为什么现在还不回来？你问我，你应该直接问他去。你这小东西，你今天怎么了？为什么大人都这么奇怪？我爸把我扔在你这儿就不管了，姥姥跟姥爷在一块的时候就是不说话，是不是人越大就变得越奇怪？我去看看圆圆他爸去，你上办公室等我啊。哎呀，这孩子有严重的先天性心脏病。家长呢？他是弃婴。弃婴。先联系派出所吧。哦不，还是先送儿童医院吧。苏大夫。哎，圆圆他爸怎么样了？哦，心跳恢复了，可是呼吸还不行，还插着管呢。哎，这儿又一个弃婴，有先心病。严重吗？视间隔严重缺损，王二弟您已经联系儿童医院了。能活多久啊？随时都有可能死亡。有修补的可能吗？缺损太大了，即使修补了，没多少成活率。是法鲁氏4联症。看肚子疼了吗？裴森，你又打人小丑主意呢吧？师傅，这你可说错了，我这是真心真意关心他。你要谈恋爱，你就正儿八经谈一个，别弄那些乱七八糟的，最后哪个都落实不了。我这不是乱中取胜吗？做人还是要实在一点，感情这东西不是越多越好，而是越久越动人。即便是2个人不在一起生活，只要心里有对方，互相惦记着，也就够了。对，
经确诊了，室间隔严重缺损。好的，我们马上送过去。好的。我要跟你说个事儿。哎，正好有空，明天呀，帮我看家孩子啊。哎呀，我马上就回来。好，包好他啊。哎，好，不哭啊，不哭。哎呦，哎，我弄不了他，哎呦，不哭啊，不哭。哎呦，好了，这谁的孩子呀？哎呦，呵，哎呀，寸劲儿，你非这会儿尿，哎呀。我去过所有的药店，几乎也买过所有的止痛药。小朋友，你还记得你买的药里有什么成分吗？那你再想想，除了医院，你爸爸还让你去过别的地方买过什么药没有？我爸还让我去过，长青街一个叔叔那买过药。具体地址知道吗？还有，你买的那个药，你还记不记得是什么形状、什么颜色的？是一种玻璃瓶儿，里面装的是透明的水。哎，我说这些不会害了我爸爸？啊，不会，我们只会帮助他，不会害他，放心吧。啊，圆圆，你还得谢陆子彤呢，要不是他告诉我们你爸打针了，刚才你爸就没救了。圆圆，我想找一下杜子彤，跟他道歉。小牛牛哎，粉颜色的头发，大大的眼睛，看这个，这好玩死喽！哎呦，看病人了吗？在处置间呢。儿童医院刚刚来电话，让孩子什么时候送过去？不送了，我待会儿给他们打电话。到点了，我先回了，太累了啊。杜子彤同学，请你把门打开。你说你好意思吗？啊，一共考5门，你2门不及格。我像你这么大，考第一95分，我死的心都有。开开门。算了，今天实在太累了，不跟你计较。
说不动你了。字我给你签完了，把门打开。苏大夫，我不舒服，你别老骚扰我。知道不舒服，就说明你还是可以改造好的。圆圆今天去找你，要跟你道歉。当家的，把门打开。我想一个人待会儿。苏大夫，你先睡吧，明天还得上班呢。你那歌练得怎么样了？求你了，当家的，把门打开。晚安，当家的。